近期日本某网站对日本人心目中最美的华人女演员进行了票选活动，该活动吸引近2000人参与，对42位女性进行了投票，而杨幂在众多女性中脱颖而出，获得了第一名的宝座，同时也被日本网友一致认为是最正统的中国美女。排名第二的迪丽热巴被网友们大赞长相可爱，排名第三的范冰冰则凭借完美的古装剧造型虏获大批网友的心，而排名上的第四名到第十名依序是杨颖、林志玲、孙俪、刘诗诗、唐嫣、吴谨言和章子怡，徐若瑄和林依晨则位居第11名和第12名，其中志玲姐姐被网友评价为凭借温柔的笑容就可以排在世界第一的女星，还直呼她和阿基拉是天生一对，也认为她的演技很好，可见她在日本的超高人气。Bye.